千万不要让别人发现了。我现在收到了一个神秘的推理任务，就是要去一栋公寓里赴约。啊，你想看啊？那我告诉你，开始推理吧，腾讯视频全网独播，跟着周可可一起去寻找真相吧。我发现你必须得跟大家一起讨论，要不然你们讨论完之后谁也听不懂。没错，我叫周表表，我是和周可可一起做的第一锅巧克力。我真的看不下去了，你们这群人太不团结了。太不礼貌了，不好意思。行，你娘们歇会儿，娘们歇会儿。我觉得彪彪说的对，因为我们都没有一起去讨论一个事情，那我们每个人的信息都没有办法互相给到。开始推理吧，又名六大冤种凶宅探案。这个第一案是真的有点搞笑了。入住十一号公寓的第一天，他们就遇上了通风管道滴血，剧院突发命案。这六大冤种要在藤中健、沈腾的带领之下，在管理员小何、何运晨的帮助下开始查找真相。剧院老板毛晓彤背后又隐藏着秘密，他们都陷入关于真假爱情的谜团。你叫什么叫？我这个怎么？你害怕我最后一个人叫什么叫？我这个怎么？我害怕我最后突然出来给人。叫什么叫？我们一步都没走吗？过来，给我拉着你，什么都没发生，已经害怕了。对不起，开始推理吧，起名不走寻常路了。住个公寓还碰到装饰，破不了案还回不去了，怪不得说他们这六个人就是大冤种。白宇恶作剧，刘宇宁害怕。开始推理吧第一案中，他们共同起了个团名叫白送一锅粥刘一库，不得不佩服他们的脑洞。不过最好笑的还是沈腾和周深，沈腾都被周深吓到了。沈腾，为什么被吓到的总是我？这是妹妹对吧？第一案中，周深饰演的十一号公寓周可可，他在进入全黑环境下的真真剧院后，一直就小心翼翼，后来直接被吓得原地弹射起飞起来了。周深真的是从头到脚仿佛都在说着害怕两字。沈腾被周深吓麻了，叫什么叫？我们一步都没走吗？过来，给我拉着你。沈腾在开始推理吧还是一如既往的好笑。原本腾中介沈腾这次本想冲一冲业绩，没想到十一号公寓发生起两起命案。当所有人都陷入困局时，毛晓彤饰演的佳佳忽然出现，瞬间吓到了所有人。哎呦我我身上都麻，我到现在还麻。周深的尖叫 BGM 响起，直接给腾中介沈腾吓麻了。虽然很心疼腾哥沈腾被吓，但是不厚道的笑了。周深在这节目里面也是太难了，他整期都是各种被吓到，滴血的天花板，黑暗中突然出现的佳佳，黑暗走廊里调皮的白三碗，真的是全程被整蛊。但是推理吧改名周深历险记，走在路上被吹跑，声音还在，人飘了。当一个胆小的人走在幽暗的楼道里，清风的一步三回头，以为能好好休息，结果天花板滴血。但是周深又真的是天选七分组，直言全程最害怕的是周深，先把周深吓一大跳，然后周深的声音也是可以把别人再吓一大跳。沈腾被周深吓得这一哆嗦一哆嗦的样子，真的是又心疼又好笑，吓得原地跳起，吓得捂心脏，吓得直接瘫在了沙发上。腾哥真是走到哪儿都是搞笑担当，果然腾哥一出场就知道有没有。沈腾明明就是来辅助大家探案，结果惊喜不断。
开始推理吧明明就是一个可怕的探案节目，但是沈腾和周深这两人简直就是观众的快乐源泉，任何一个人都不能错过这个片段。周深和沈腾一个搞笑担当，一个气氛担当，这两人就是妥妥的流量密码，有他们在真的是好笑呀。在第一案中，白宇饰演的十一号公寓白三碗和毛晓彤饰演的佳佳的错位爱情让人唏嘘。宋祖儿看到这一幕感情纠葛之后，反而说自己因为和他们太熟了，瞬间出戏，因为这是大哥和三姐看不下去呀。白宇饰演的十一号公寓白三碗还时不时的吓到大家，他提前到了八楼，趁着真真剧院一片黑暗的时候，突然恶作剧吓唬其他住户，大家被吓到抱成一团，直接蹲地。原来白宇还有这么淘气的一面呀，反而是和牛高马大的刘宇宁形成了对比。刘宇宁饰演的十一号公寓留下来，在进入剧院以后全程没有站直过，他一走一回头，直呼害怕身后有人，紧靠在宋祖儿的后面找安全感，真的是个子和胆子。之后你就六亲不认了，开始有点多余。你好幸福啊，三碗幸福吗？真正